咱们家风扇坏没坏我不知道，但是空调是真他妈坏了。但是先不管它，揍饭要紧。电饭锅里洗上点杂粮，咱来提前预约个杂粮粥。买了一块瘦肉，这我们家俩小瘪肚肚都好久没吃肉蛋堡了，直接给它切碎打成肉馅，咱来简单的调个味儿，给它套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。这都已经半夜1点多了，清理一下作案现场，洗洗睡吧。裤衩闪现，第二天早上5点40，巴比尔我又一头扎进这个笋厨房开始揍饭了。现在把咱煮的杂粮稀饭给它盛出来2碗冷着。这扒拉了半天，家里的鸡蛋还他妈吃完了，我也忘记买了。这还揍个锤子的肉蛋堡，直接削个土豆子。哎呦我这他妈出师不顺呀，这手还给我干了个口子。咱就说那土豆丝粗一点细一点能咋地？我非心慌换啥都刀片呀，包上纸，手套的一戴，断情绝爱。这家里还愣是没找到创口贴，我真的是做梦都没想到这个擦丝器竟然能把我的手给干烂。不过这也怪我手直接按到刀口上了，咱就说不烂我烂谁？这光炒一个菜也不是咱的风格呀，来上根老火腿，直接给它切片，咱来炒个青椒炒火腿，配菜给它切好备用。锅里水开，溜上一包春饼。接下来呢，你就不要问了，起锅烧油，先来把咱的老火腿给它炒出来。这个不光做法简单，而且大人孩子都喜欢吃，来上点13香，给它扒拉均匀，这差不多就可以出锅了。这锅也不刷了，直接来点油，再来把青椒土豆丝给它揍出来。我炸的脑瓜子又嗡嗡的吧？这也不能浪费，洗洗还能吃。来上点青椒跟醋，给它扒拉均匀。我这胳膊跟火烧的一样，他妈炸的都是泡。我就说这今天出师不顺吧，指定是早上起床没看黄历。这天天揍饭也不知道是谁发明的揍饭，还他妈一天揍3顿，这3天吃1顿，饿不死不就拉倒了吗？我就说脑子是个好东西，可惜我没有，估计被大冷货给我吃了。这菜都已经上桌了，我他妈才反应过来，我这不是已经炒过青椒炒老火腿了吗？这我们家1号选手早都已经起床等着吃饭了，真的是老太太上楼梯你不服都不行。咱就说我这脑子能干点啥吧，咱这也不给他一个一个的卷了，直接2张饼摞到一块。就我感觉今天这个春饼我也没溜好，这正常情况下它应该是特别软，而且很好撕开的。我总感觉今天早上我这起床起猛了，这人是起来了，总感觉这脑子还搁床上睡觉呢。这个春饼被我溜的这也是翻吃了，这撕得稀巴烂。这3下5除2大的吃完早饭自己下楼上学去了，喊妹妹起床吃饭了。这我们家俩孩子真的一点起床气都没有，你真的是随叫随醒，而且一点都不迷糊。这大郎个货他就不行，你要是喊他起床喊急眼了，人就直接给你叫唤，跟老驴一样。最近给妹妹和小胖子他俩控制食量呢，就这个小饼要是搁在以前，我估计妹妹自己都能吃4个，那小胖子你就更不用说了。主要他俩太胖了，实在不敢给他俩吃太多。你说我妈切土豆丝的时候，我换刀片了，我没收回来。8万还没收回家，我觉得还要看到回家，你这还回家？你这我的。我觉得还回家不亏，不当爷爷。这你们听到妹妹说的话没有？这就是我跟大郎我们俩的相处方式，孩子们早都已经习以为常了。还有人评论说我跟大郎在视频里的状态肯定是剧本个锤子，我又不进军好莱坞，真的是一点都不掺假。走吧，接上他姑姑家的小胖子，给这俩瘪犊子一块送到学校去。这回家的路上又买了点菜，我这不光买了鸡蛋，还买了大郎个货喜欢耍的青茄子，回家给人揍去。走吧，带你们瞅瞅那头货起床了没？看见人睡多香不？趁他个货还在睡觉，咱来把孩子们换下来脏衣服给洗上，卫生简单的打扫一下。这天天早上无缝衔接的那就一个完美。先来把玉米跟馒头给它溜上。其实大郎喜欢炒的菜就几样，豆芽子、青茄子、辣椒炒酱豆子。不过我说的这些都是他早上喜欢吃的菜，但是我都已经炒够了，除了那个酱豆子我还喜欢吃。姐妹们，我就想知道你们家的剩饭都是谁吃？那够我们家大郎个臭不要脸的人，一口剩饭都不歘。这茄子出锅，又来把剩菜给热了一下，馒头关火，走吧，喊大郎起床歘饭了。吃了。拍我那哈子就唱出来。大郎，咱家坐住！坐住吧，我就受不了，坐住吧！咱家空调快坏了，坐住你的！只出风，然后没有冷风。你就瞅大郎这一死出，这你们一个两个的还都让我用夹子音说咱们家风扇坏了，我只能说一句，臣妾做不到呀。说句实话，这你们让我跟大郎撒娇，你还不如说直接让我跟他单挑呢。你就瞅他这样，我真想给他个大嘴巴子。咱就说这馒头有多烫，咱能烫死你。这整得自己好像林黛玉一样，还真的是柔弱不能自理了呢。就我这手也切烂了，胳膊也烫的都是泡，我都懒得跟他个货说。你跟他说，他只会来一句，你自己不长眼，你怪谁？真的是啥人啥命，我他妈这辈子
辈子算是一眼看到头了，他个货压根就没指望。这要是换成别人家老爷们，看到自己媳妇手划了个大口子，直流血，然后胳膊烫的都是泡，估计人家饭都吃不下去。那大郎个货你就不要问了，他看到了人只会来一句咋不烫死你，真的是不能提他个货。我这只要一提到他，我这心脏都突突的，那血压都是飙升。好了，都散了吧，都赶紧去做饭去吧，又他妈贤妻良母的一天。